叫他重放一次。他好讨厌哦，在我在储存档案的时候放。快点啊！哇，漂亮哦！哎，这相机没那么好，没办法拍的那么震撼。我是快要结束实验，这样我就看不到会被前面那台车的亮亮的挡到。好，好，司机叔叔不要再前进了，这里很棒了。可以在前面了吗？前面车子都停了，都不动了。倒退路啦！你都没有想到后面的人呢？逼他，一直逼到他前进为止。还会玩呢，会闯弯呢。哇！哎，会弯呢，好像蛇哦。厉害！流星啊！太强了！哇！哇塞！漂亮！哎，头不要动啊！啊，你咪只动路啦！高兴啊！有啊。哎，好漂亮！明星在讲话。哎，咱为什么不要去看明星啊？我想下去。这样我就看不到，我有小位置我才看得到啊。我回去无名的标题要写那个。比我多看7年。那个义大之公车跨年。太高了。就特别的。现在可以下去吗？要结束啊啦，搁剩1分钟尔。哎呀，你起来就落来啊，10分10秒尔。哎呦。要结束啊，咱大家要开条件，就恁没了吗？排队过起来。应该还有。哎。可是我们没有办法延车，因为我们下去我们就把这个那个，因为有人在那边等车了，我们没有办法说让他那个。要返回了吗？天哪！哎，我们要回去对了。结束了吧？来结束。